他出去为什么不带我们？他是不是嫌我们烦了？他靠近那个猫干啥？去偷吃什么好吃的？猫了，为什么还出去找猫？我来看看怎么个事，让你们大晚上的不要蹦。他要对那个猫动手了。哎呀，他摸那我才没有个猫了。狠做。回来了，我还以为多大点有本事事。你别回来，我们拿捏他死死的。上来走2步。我不但会走2步，还会小。哎呀呀！你个老六有什么好笑的？我不但会小跳，还会大跳。银剑曾卖800块，怎么这么小的台阶跳不上？你又把我一道杠忘了，你个傻子！